风轻，海蓝，海豚交织着海浪，太平洋的白云轻拂着沙滩，我们踏着浪花，在海风的见证下，用热情丈量着海岸。谁说人生必须乘风破浪？随波逐流也是一种挑战。与潮起，随潮落，在无尽蓝的中央，却听见万物的回响，在海天一线间邂逅出光和斜阳。你若灿烂，云无遮，海无拦，水上运动的天堂，北海，山远水阔，近在广西。